看一下这个地球，我们台湾呢是在这里，美国呢是在这里，明明是在地球的另一端，但是每一次讲到台海冲突的时候，很多人第一个反应就是那美国会不会来。这个问题你去问不一样的人会有完全不同的答案。有人说台湾这么重要，美国人一定会来的啦，美国人干嘛派自己的子弟兵帮你打仗啊，美国人一定不会来。这两种说法你一定都听过吧，所以美国到底会不会来呢？我们先来看看美国总统是怎么说的。So are you saying that the United States would come to Taiwan's defense if China attacked? Yes, we have a commitment. But would U.S. forces defend the island? Yes, if in fact there was an unprecedented attack. Are you willing to get involved militarily to defend Taiwan if it comes to that? Yes, that's a commitment we made.所以这个拜登哦，他不是讲一次而已，他在2020年上任之后已经讲了四次了，但是很多人还是不相信。可是这是一般老百姓才会有的疑问，在军事专家之中，几乎是一面倒的说美国一定会介入。I would say that the general expectation in the DC policy community is that the United States would be there to defend Taiwan. We would be not only providing political, economic assistance to Taiwan, but likely sending military troops.Engage in significant battle against China. That may not take the form of a mutual defense treaty, but the reality is it's about as strong as one because U.S. credibility in the region is measured by the level of its support for Taiwan. 所以美国一定会介入，这不是只有美国这样想，是连中共也这样想。美国在搞战略分析排名第一的智库 CSIS 找了64位中国的专家来做调查。被问到认为台海万一发生战事，认为美国会派兵介入的，请举手。结果举手的比例是多少？你知道吗？是100%。所以解放军在做沙盘推演的时候，早就把美方计算进去了。8月的时候，在台湾周边这些飞弹射来射去，还有这个攻击像苍蝇一样老越过海峡中线，与其说是给台湾看的，还不如说是做给美国人看的。一旦两岸开打，美方介入毫无疑问。问题是美国会怎么介入呢？我们设计了10个场景，请前参谋总长李启明来跟我们说明。一个场景，好，美军跟国军并肩作战，就是说，比如说我们真的受到攻击的时候，我们会不会看到美国大兵跟我们的军队站在一起并肩作战？或者是说，比如说看到美国的陆战队去攻击他们的这个中共的重要的军港啊，像这样子的设施，有没有可能？不太可能啦，从理论上跟实务上都不太可能。你想想看，我们跟美国国军之间的指挥、管制、作战互通力。通信共同的作战图像这些都没有，平常也没练习，怎么可能说战时的时候我们俩就可以在一起作战？那个太复杂了，所以说可能性几乎没有。好，那不可能。 OK， 好，那另外一个是，好，那他没有办法来跟我们一起这个并肩作战好了，那有没有可能出现比如说航空母舰这个船团来突破中共对我们的封锁？理论上有可能，但实务上不太可能，因为它等于直接参战嘛，而且这样子来突破的船团，突破中国的封锁，对它的作战危险性很高，因为它是在一个反介入区域拒止的区域内，它会防着人家的飞弹对它的船团攻击啊，所以这个我觉得也是不太可能。OK， 好，就是对于美军自己本身的这个危险性太高了，太高。好，那有没有可能，比如说远一点了啦，比如说那战舰或是战机在海上协防就好了？对，他如果说在远距离的协防，跟这个又不太一样哈。远距离的协防在理论上是可能，但是我觉得，实务上会去做的可能性还是低，因为这也是等于直接来交战了。那美中两个是核子大国，核子大国交战那个东西的危险性是很高的。美国不愿意介入乌克兰跟那个俄罗斯的原因也几乎也是这个样子。OK， 好，所以还是太刺激了。那如果我们在台湾的东边划定禁航区，也就是说西边就算了啊，等个东边呢，我不让他进来，我不让他的飞机，也不让他的这个舰队进来。美国有没有可能帮我们做到这件事？我觉得还是不太可能。这个跟前面有点点类似，你划一个禁航区，万一。中国他就是要进来的，我觉得这不是一个好方法，所以我觉得不太可能。OK， 这个等于是说让中共有太多的他决定权了。对，而且你要准备太多东西，他也可以做，也可以不做，结果你反而要准备一大东西，万一他要做怎么做？好，那另外一个是，比如说美国呢就买一大堆武器，
然后放在台湾，那只有他觉得，哎，你时候到了可以用的时候，你才可以用。像这个方式有没有可能？这个 idea 啊，其实事实上是叫做一个盟邦暂时的军备储备，他已经在以色列一直在做。那我一两年前我已经曾经写过文章说，也他们应该考量一下台湾也这样，因为这样可以比较能够多展示一些他保卫台湾的决心嘛。但他都不太愿意做，因为这个东西美国不大愿意做。对，因为如果直接做的话啊，因为这个只能在平时做，暂时已经不太可能。平时做就是你平时没事你去做这个事情，你就等于在升高这个 tension 嘛，你在升高的这个相互之间的这种争端嘛。我觉得这个还是。可能还是太刺激了。OK， 好，那有没有可能帮助台湾来建立击杀链？我跟大家讲一下击杀链啊，是什么东西？它就是用卫星图像先找到啊，这个有可能攻台意图的这种航舰或者是飞机，然后呢把它锁定之后，我们就选一样最容易反制它的武器，然后把它摧毁，这个叫击杀链。那美国有没有可能协助我们台湾来建立这个击杀链？这个是有可能，但是一定会有一个条件，就是说。他只会在中国大陆本土以外帮你建立这个击杀链，他不太可能帮你去建立掉击杀链，去攻击到中国大陆本土以内的东西。我不觉得他会这样做，但是我们台湾周边的海域，我觉得他一定会协助。OK， 好，就是离我们台湾很近的这条线，这样子。比如说离台湾100公里以内的这种海空域啊，这方面的，其他甚至南海，它都有可能。对，但是台海附近有可能的。好，那这个是有可能的。好，那提供暂时的情报，这个在乌克兰做很多啊，他们提供乌克兰很多很多他们的情报，他们情报力很强啊。这个在台湾，你觉得嘞？在乌克兰他也没承认他有提供，但大家都知道他有提供okay. 所以我相信如果说真的台海有冲突，他一定会提供这些暂时的情报。好，尤其在这些电子的遥测的这种情报，他是很强大的，他提供的话对台湾来讲这种即时情报能力是相当有用的。好，所以这个应该没有问题，这应该是会达成的。好，来，那这个呢，大量金元，我们的台湾的国防预算，也就是说他给我们一堆钱去买武器，这个有没有可能？有可能啊，这个乌克兰模式啊，这个对他来说并不是什么很特别的事情啊。他如果连这个都不做的话，那美国还叫美国吗？OK， 好，这个是很有可能的，你觉得？OK， 好，那这个嘞？跟台湾合作生产武器，这个有没有可能？生产武器需要时间长嘛，要平时就要做嘛。但我觉得可能，我们以前就合作过啊，像 IDF 啊，派里级军舰都是啊。但是未来他要跟你合作生产武器，很可能就是他还是握住他的关键这个技术，他不会给你。但是台湾就可以运用我们的人力跟空间，来做一些装配啊，这些事情，这是有可能啦。但是我觉得会仅限于比较属于不对称武器方面。所以就是比较小型的武器了。对，不会再去做那种很大的 project， 像那种飞机啊、军舰啊这种需要很多很多年的，我不觉得可能性。我觉得 OK， 可是这个我们还是可以给他一个勾吧。对，应该是可以了。好，那最后一个是这个引入美军这个训练模式，其实我们这个在乌克兰看很多啊。他帮他训练很多军队，这个跟帮我们台湾训练军队，这个有可能吧？我觉得很有可能啊，事实上一直都有嘛。那就是未来是不是能够大规模训练，比较系统性的、结构性的训练？我觉得我们也很需要，我也觉得这是有可能的。好，那所以这个也是有可能的。这是我当然这是我个人的看法了，也许你看别人会有不一样的可能性，但是我了解的情况下，在美中大个两个核子大国之间不太可能直接对抗的情况之下。所以我们大概基本上得出来的结论会是这个样子。记住，美中两个是一个核子大国，核子有毁灭性的攻击的问题，就跟乌克兰战争，美国跟俄罗斯不愿意直接对抗的原因几乎很相近。在这种前提之下，美中两个大国不愿意直接对抗的情况之下，这几个是不太可能，这几个是有可能的。我想大家现在对于美国人会不会来、怎么来，应该比较清楚了吧？大原则就是美国对于协助台湾防卫有很高的意愿，也符合美国的利益，但美国的确也有自己的算盘要打，以目前的情势研判，要美国完全负担起台湾的防卫不可能，要美国不计代价把情势升高到跟中国全面开战不可能，但是给武器、给情报、给 know how 是有可能的。全面的移美是把自己最重要的帮手推出门外，但想要全靠老美就真的太天真了。你去看阿富汗，当初就是因为政府军太弱，最后连谈判停战的时候都只有美方跟塔利班在谈，阿富汗政府连谈判桌都坐不上去。
但你能够想象俄乌战争，乌克兰没有办法坐上谈判桌吗？所以台湾有自己的防卫能力非常的重要，只有实力才能让你有话语权，自己的命运要掌握在自己的手里。